石总，丁木他们已经追过去了。他们走了哪条路？他们看到一辆可疑的车正往城外开，想必是往城外追了吧？哎，你去哪儿？我去往城内路线看一下。这种时候不能放弃任何线索。 这次又玩什么呀？捆绑啊！一天天穿成这样，费尽心思，小妞，你终于落到我的手里了。说吧。 当年那场车祸，你到底看没看见那个公文包？爸，原来关键是那个包。那个公文包是爸爸平时形影不离的。莫非那个包里装了什么秘密，才引起那场车祸？ 嘴还堵着呢，说，到底看没看见那公文包？嗯？喂，你们几个，快点把它放了！什么？臭小子！你！ 没事吧？没事，快走！啊，你怎么了，池梦？啊！走。
醒醒，人呢？不知道，大哥。到手的肥肉不能就这么没了。分头追。